站之后就会开始震动。我们现在要把它换掉。啊，下来了。啊。现在就已经修好了，然后我已经开冷气，我们把风量开到最大，都没有声音。这个东西就坏在它已经有间隙了，它可以摇得动，然后高速转起来的时候，因为它里面有马达。你看都是灰尘，所以可能这里面卡住了。可以关。